挑战爬100座山之第6座仙游石鼓节，兄弟们冲！我们现在在去石鼓节的路上，但是路被封了，哦，一部车侧翻了。这几个帅哥他去爬石鼓节，然后因为夜爬嘛，夜爬完然后没有休息好，然后开车的时候在这林间小道犯困了，然后把车开到沟里面去了，然后现在吊机正在吊。兄弟们，我现在已经来到了这个石鼓蟹的停车场，由这个石阶就开始我们今天的徒步路线，走吧。这个石鼓节便利店这边可以领垃圾袋，然后垃圾袋领了上山捡垃圾，下来之后呢可以换一个奖牌。石鼓蟹呢位于德化、永泰、仙游3县的交界处，它也是莆田的这个最高峰，堪称民众屋脊。那今天我们就要盘下它，兄弟们冲！现在从入口处开始，沿着这个石阶往上爬。石鼓蟹呢，也是福建10大经典徒步路线之一。这边有乱石，有溪流，有瀑布，当然还有我。喜欢徒步的小伙伴们，千万不要错过。文明旅游，不留垃圾，兄弟们。今天这一路过来，居然都没碰到一个人，整片山今天可能被我承包了。冲！我们总算来到了这个瀑布打卡点，兄弟们，走过去感受一下。这就是拍照的代价，全湿了，兄弟们。Hello， 刚才下去有2个小姐姐，你们的朋友对吧？她说叫我跟你们说，她在前面等你们。还挺危险。好，加油！好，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分岔路口，左边是五雷山，右边是石鼓蟹，我们往石鼓蟹方向走。这里有一个应急物资柜子，士力架、吃的，这是肉类零食、辛拉面，哇，挺多的。这个应急物资啊，就是有一些人他会低血糖，这个时候就可以用到它。很感谢这个放这些零食的小伙伴。哇，兄弟们，这美好的主卧山河，你们先看，太美了，重峦叠嶂。哇！我们现在顶着烈日，要接着往上爬。那里看到了吗？那边就是我们的目标。走，这个半山腰间的玛尼堆，来给它添砖加瓦。户外爬山真的好虐啊！但我们中国人讲究的是来都来了，对吧？所以越虐越爽，加油！这样的草甸你们喜欢吗？到处都是绿色的乱石。石鼓蟹，我到了，兄弟们！莆田第一高峰，闽中第一高峰，闽中屋脊，石鼓蟹，拿米登顶成功，给兄弟们表演一个才艺。我以为旅人将我热情都燃尽，你却像一张情书，感觉很触及。人们把往来的爱都锁在密码里，字正腔圆的演说，撇清所有关系。哇，好多牛在这里放养呀！这草这么好吃吗？我也想吃一口。这条9万坡如何？不是武功山去不起，而是仙游石鼓节更具性价比。走，是哪位兄弟的帽子掉在这里了？我把你放到这个应急柜里面好吗？下次来记得拿，给兄弟们搭一块玛尼堆。祝大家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、财源广进。此时此刻，
这座山是被我承包的。是时候履行我跟老板的诺言了。我上山帮他捡垃圾，瓶子1个，加1。现在开始下山之路，兄弟们。刚才走错了，往反方向走了，还好及时看了一下地图，纠正回来。哎，这里看见一个瓶子啊，瓶子加2。哇，这里有好几个瓶子，3、4、5，收入。这个又是哪位义士的帽子忘记戴了？兄弟们。我们又来到了这个路牌这里哈，我们刚才是石鼓姐上去，现在绕了一圈五雷山下来，然后再从这条环线回去。这2条线哈没有优劣之分，都一样。但是要我给建议的话，我还是建议先从石鼓姐上，先去那个闽中低高分的石碑打个卡，然后再从五雷山方向回来。走，下山，捡了这些瓶子回来，来换一个纪念牌。所以兄弟们，上山不要乱丢垃圾啊！石鼓姐登顶成功，环保卫士。兄弟们，石鼓姐已经拿下，今天总距离10.7公里，总耗时4个半小时。今天流了成吨的汗，见识了这个祖国的大好山河，非常的开心。晴天雨天，你出来便是最好的一天。兄弟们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